11月4日，张馨予发文，永远不要相信杂志成片，并晒出一组海边拍杂志的花絮，让人大开眼界。明星杂志成片都是完美无缺的，给人一种风景很美人更美的视觉冲击。而张馨予让我们看到了明星拍摄杂志幕后的故事，并没有那么高大上。明星拍摄杂志的时候也会经历各种意外，就像张馨予，她在海边拍杂志的时候就遭遇了大风天气，一阵妖风袭来，张馨予无处躲藏，本来撑着伞拍摄海景氛围大片，却被狂风作乱，不光站不稳，伞都被吹坏了。张馨予紧紧拽住伞，但伞已经被吹折了，她的造型也被吹乱，头发丝四处飞舞，裙摆也随风飘逸。张馨予更是在狂风中挤不出一个酷酷的表情，眯着眼睛找地方躲藏，似乎很害怕。明星遇到大风并不会呈现海景大片，而会演变成喜剧人现场。如果不是张馨予把幕后花絮拍出来，你一定想不到这么酷的大片背后还有这么一段搞笑的花絮。张馨予性格直爽，没有偶像包袱，晒出自己风中凌乱的狼狈画面，还在评论区吐槽我的伞好脆弱。自从张馨予结婚后，就不再塑造高高在上的人设，而变得十分接地气，会把生活中遇到的各种趣事分享出来，把粉丝当作朋友一样互动。张馨予的日常中，头发在慢慢变长，这也是张馨予接下来的计划，留长头发，顶着长发拍戏。张馨予正在拍摄的新剧是《民国大侦探》，为了贴合剧情，她终于不再留短发了，而盘起头发，彰显女人味的一面。何洁不是明星，自从那次上综艺后，就很少出现在的镜头前，但她用自己的方式默默陪伴着张馨予。张馨予参加《乘风破浪的姐姐》被淘汰，何洁暖心安慰，那种宠溺与偏爱是两人相处过程中最自然的流露。张馨予坦言，和何洁在一起之后，生活发着光，每一天都充满希望，也祝福两人天长地久，永远幸福。